不跨界的大哥不是好演员，融合了2大动漫 IP 的作品，在还原 G1 造型为主旋律的今天，带来一股清新的气息。Rolling Thunder Prime 是 Don Figueroa 笔下极具张力的作品之一，外形上汲取了变形金刚和特种部队载具的精华元素，通过一定程度的跨界，吸引了不同阵营的粉丝。一直以来，对这个概念的玩具实体化都有很高的呼声。除了 DIY 高手自个儿攒的超小众作品，之前最出名的量产化玩具就是 Crossover Generation 推出的 Grand Patriot。这个在空间早期开始涉及第三方领域的一期视频中有过介绍。在沉寂了一段时间之后， TFC 突然在18年最后一个季度发力推出这款 Rolling Thunder Prime。 之前在网上看到的灰模图片就感觉还原度超高，可动似乎也不错。实物到手之后，首先是外包峰会吸引了我，并不是采用实体玩具照片的展示，颇具二次元风格特色和复古的色调，让人产生一种老漫画插页的错觉。内容物不少，不过并没有想象中那么零碎啊。更没有想到的是金属件的大量使用，比如说这些小火炮竟然全都是金属的，所以从分量上来讲，装了所有配件的载具形态就是以横行街头的板砖。这次的载具和人形均特别引入了重甲，其中载具形态在重甲状态下有更好的完成度展示，而且更重要的是Don Figueroa 笔下给人印象最深的载具形态就是这种火炮导弹齐上阵的重装战车。除了极为用心的细节还原之外呢，涂装调配的也很不错，有光泽又不油腻。大哥的配色相当经典啊，但个人还是会更期待绿色版本的推出。那种配色呢，会使变形金刚与特种部队跨界的感觉更为明显。车体前后金属火炮的涂装外观有比较明显的差异，不知道是否刻意为之，但显然尾部的火炮金属光泽要做得更加漂亮。车窗部件可以独立翻动，车头上还有类似小雷达的设定。从外包峰会可以看到，这款载具能与小尺寸人偶互动。TFC 要是能随和搭配比例合适的大兵，那就更赞了。滚动性是需要一定的前期调整的，特别是胯部关节要打平。另外中间一排车轮呢，由于变形的需要可以上下前后微调，而如此的一个结构设定，再加上整体偏重的车身，也给滚动性，特别是长期把玩后的滚动性提出了更为严苛的挑战啊。卸了重装之后的载具在对比之下会显得比较单薄，依旧讨喜的就是这扁扁的车头了。如此形态下与传统意义上较为低调的老好人擎天柱会更加贴切。但我们知道真人电影里大哥已经进化成满身火炮的杀戮机器了，所以似乎怎么说载具形态下都是重装状态更棒。变形直截了当，没什么拖泥带水的繁复和炫技般的空间利用，不需要说明书也能很快熟悉。手感上是可以让人放心的，卡扣位包括面板的翻转交态很清晰，不需要特别的调整，整体尺寸又摆在那，所以变形难度不大，能够很轻松的完成。前胸后背的连环锁定还是有些亮眼的地方，让人不会产生 MP 尺寸传奇级结构的抱怨。这方面的平衡度拿捏也算是多数 TFC 作品的一大优点了。一般来讲，变形金刚的人形都比载具形态更有吸引力，但这款滚雷擎天柱两种形态的差距其实并不大，甚至从某些角度来讲，载具形态似乎比人形更有个性。可能是人形状态下造型跨界感没有那么强烈吧，虽然胸甲和面罩都不大一样了，但还是能一眼认出就是那个和药店里壮阳药同名的大哥。可动还是相当不错的，关节位交代清晰，松紧度也很合适，手臂外拉之后有更大的摆动空间，腰身除了平转还能向前折，大腿根部齿轮关节非常给力，屈膝、脚板接地这些标准的可动性也是不在话下。重装大哥的气势是有的，但是相对于载具形态，这个装甲似乎只是锦上添花，却不是绝对必要的。伴随着四肢的加强，人形裆部也随之变大，这整体比例调节做得挺到位啊，也算是打破了健身房大佬家伙小的江湖传言了。两枚导弹在人形状态下略显尴尬，当肩炮似乎有点大，放背后又有点宽，大枪做的还是挺到位的，
载具形态下作为小滚珠的主炮，也算是一鸡两吃了。变形金刚特种部队是很多人童年最美好记忆的一部分，把两者结合起来的作品其实一直都有。这次 TFC 的滚雷擎天柱可以说是其中的精品了。扎实稳定的结构，极为还原的外观造型，相信会很快抓住许多迷友的心。当然，外挂装甲以及基地地台都涉及到插拔式结合变形，这个不知道会不会成为较为集中的槽点啊？不过要吐槽的，无论怎样都会有的度的。毕竟生活可能已经太苦闷、太压抑，不刷刷存在感，这日子还怎么熬呢？